九级，一个 W 直接回一千血，血魔流吸血鬼统治韩服，中期就八百点法强五千点血，实在不知道该怎么输。众所周知，韩服经常会学奇奇怪怪的玩法，这些玩法乍一看很奇怪，但用起来却是非常的强力。比如最近韩服那边新发明的血魔流吸血鬼，只需九级就能一个 W 回一千血，对线期完全不当人。具体原理就在吸血鬼的 W 技能上， W 消耗自身15%的生命值，并且对周围的敌人造成伤害，而吸血鬼则会将造成伤害的30%转换为生命值，并且没有群体衰减效果，在小兵队里也能使用。因此离谱的就来了，如果对线期主 W 技能的话，九级点满时单单是 W 基础伤害就300多点，此时吸血鬼在小兵队里一个 W 就能恢复600多点血。如果再加上天赋中的回血装备提供的法强，最终吸血鬼在九级就能一个 W 回一千血，相当无赖。下面来说一下血魔流吸血鬼的出装和天赋。出装：星界驱驰、峡谷、帽子、大面具、法穿杖。天赋：不灭之握、爆破、调节、过度生长。再配合上吸血鬼本身的被动，可以血量法强相互转换，最终20分钟就能5000点血600多法强，强度直接拉满。